好，各位朋友，我们今天来讲的是现在这一个录影讲的是第四课啊，我们新闻系融媒体 VIX 教学的第四课的2-2啊，就是有关业的部分的第二个单元哈。好，然后呢，我等一下讲，你有听不懂，你要回来看这个部分啊，因为前面已经交代过了啊，前面已经交代过不少东西了。好，一样，那我们就假设呢，你有办法进入到我的一样啊，打那个。打三个 W 啊，wax.com 就会进入到这一个啊我的那个账号里面的一个状况。你如果还没有账号，要自己去设立一个，前面都有教，去前面看好啊。一样，我们选这一个啊，这个就是刚才我们做的部分嘛啊，上一个单元做的部分。好嘞，进来之后呢，一样按这边，我们开始编辑这个网站，我们开始编辑这个网站。那我们。先讲一下，我们上一个单元已经讲过了。我们开一个网页啊，我们已经创造一个网页嘛啊，创造一个页面，用第三页对不对哈？要有三页嘛哈，所以呢，第一页、第二页跟第三页有没有看到啊？我们前面的部分已经是三个页了啊，三个页了。好，那我们再讲一下，各位。现在是属于编辑的部分啊，现在是属于编辑的部分，所以你会看到很多编辑的元素啊，网页上会有很多编辑的一些元素啦、啊、或东西在这个地方。然后呢，你如果要看一般的样子，不是编辑的样子，你就看一下这个 preview 啊，preview，我们来看一下呢，正常的样子，而不是编辑的样子啊，就是说外面的人看到了，它就应该是长的这个样子哈、啊。所以刚才我们 home。还有这一页，还有就是我们刚才设的这一页到第三页有没有？诶，有没有？刚才我们有做这个，诶，来了啊，来了，这是一个什么区块嘛？啊，一个 strip 区块，我们刚才有加一个区块的。好，那我们再回到编辑区，我们先接到一开始那个概念，我们回到编辑区，我们先要开始啊，这是第三页。那首先要做什么东西呢？一样。我们现在其实要处理的是，其实基本概念你已经有了。我们先要处理的是，当你新增加一个页的时候，它跟导览类之间的关系。你加那么多，你没有导览类，那不是不是白做了吗？所以那个导览类这个地方要处理，然后基本上是现在处理的。好，那我们来处理怎么，我们新增加一个页之后的那种概念要怎么处理哈？要怎么一个处理？假设我这是第二页啊，这是第三页。第三页，我如果有两个区块的话，我应该怎么办？我如果有两个区块的话，我应该怎么办？对不对？那基本上是不是这样子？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已经讲过了，这个是一个区块，对不对？我们再来加第二个区块啊，我们再来加第二个区块，加第二个区块就这个地方，没有这个加哈，加东西的加嘛。好，这时候呢，我们要来加区块，区块我们讲过了，strip，对不对啊？区块是 strip，这次你要加哪一个呢？我们加个比较小，这个好不好？啊，点两下就可以了啊，点两下它就自己跑出来了。各位，你有没有看到？你如果点两下的话，这本来是第一个区块，这是第二个区块，它自动就接上去了，没有，自动就接上去了啊，自动就接上去了。好，然后现在的问题是这样子的，没有啊，就是这一个区块，就第二个区块，它就接上去了。好，那通常。我们希望能够有一个导览类啊，这个导览类一按呢，咻就会自动滑到这里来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这样子啊？所以呢，那就说区块，如果你要给它导览类，我要怎么处理啊？这个不是第三页哦，每一页都可以。我们其实透过这个东西已经开始教导览类了啊，就顺着这个式，我们开始教导览类，先把导览类的概念处理掉，因为很顺嘛哈。好，来加什么东西？加下面这个地方啊。加那一个导览内你找不到啊，找不到的意思就是说，哎，往上拉一点啊，完蛋了，没有，你要按 more，按 more 啊，more 好，按 more 才跑出来，more 按了往下之后呢，能看到这个 anchor 没有？这个东西啊，像毛一样的东西，点两下，有没有跑出来了？有一个这个，有一个这个东西。啊，有一个这个东西，我们首先把它拉到哪边？第一个区块跟第二个区块的中间，对不对？你拉的时候，你注意一下，中间有一条粉红色的线跑出来，没看到？没看那个粉红色的线跑出来？啊，一个粉红线的跑出来，那表示我卡到中间了，我卡到中间了。好，然后呢，我要先给它一个名字，这一个下毛的毛，就是。
区块的滑动的那个区分的线啊，给它一个名字好不好哈？我习惯把它取作那个，这个是第三页嘛哈，P3，OK，P3 啊，XC2 第二个区块对不对？我是这样子的哈，就第三页的第二个区块，我习惯这样讲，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好，OK，好，那就这样就好了。第三页，好，按 Enter 好了，有，它已经有了啊，写进去没看到哈，P3 SEC2 有了啊，基本上就是有了，OK，那就是这样子，好，那这个东西之后呢，那我们要跟它加一个，我们在这个地方要多增加一个东西出来，要多增加一个东西出来，点下去就会到那个地方嘛，对不对？哦，我们多增加一个新东西出来啊，好。然后呢，一样在这个地方，各位看到啊，这个地方不是在这个地方，就是在这个地方的，这个是 menu 对不对？这个是 menu 跟 page 嘛哈，这个地方是 menu 啊。点下去，各位有没有看到？哦，我们的所有的 menu，我们所有的 menu 通通有了。我们现在要多增加一个，对不对？多增加一个怎么增加？看这个地方，按一下这边有没有？先不用管了，好烦啊！好，来按一下。我们跟那个什么复制 duplicate 哈，复制有没有？好，那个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把名字改掉，你把名字改掉啊，改做什么？看你要怎么下名字的哈，我们把它改做一样哈，简单。第三页，第二个区块好不好？OK，有了。好，那这个有了之后呢，来我们各位来先看一下，看它有没有跑出来，拉到最前面去看。跑出来了，对不对？这边有个跑出来了啊，那个，好，然后呢，你如果觉得好像位置不是你喜欢的，对不对哈？往前拉，有没有看到？往前拉，好，就有了啊，往前拉就有了。再看一下，对了，它会滑这边，有没有移动过来了啊？这个地方移动过来了，好，那再看这个地方，好，这时候呢，我们要跟它连接到那边去嘛，哈，怎么个连接法？哈，这个地方一样，点一下，哈，这个地方，哈，有没有看到？Change link，你要连接到哪边，对不对？你要连接到哪边？好，连接到第三页，有没有看到？Anchor 没有？第三页的，因为我只有一个，你如果有很多格的话，你如果那个像我们一页好几个区块，有很多格嘛，你就可以挑你要的那一个。我现在只有一个嘛，哈。我点这一个，好，第三页的这一个，OK，确定有没有？就是这样子啊，第三页的这一个就确定，好，那就是这样子，好，那我把它关掉，然后呢，我们来跟它存档，好，存档这边有一个什么 done 啊，就是说干得好啊，做好了，对不对啊？好，OK，这时候呢，我们来 preview 看看啊，咦，这边有了，对不对啊？这边有了啊，等一下啊。没有，是不是刚才我们的那一个？这是第三页，有没有看到？其实这是第三页啊，这个原本是第三页的第二个部分，对不对啊？是不是啊？它就是只能这样子而已哈。换句话说，这一个，要么你就是，要么就是跑到页，要么就是跑到页里面的一个特定的区块啊。它这个。你先这样学啊，就说这一个 Wix 的最基本的结构，给你的结构啊，基本上它就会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我们要回到编辑区域啊，回到编辑区域，好啦，那这样你大概懂了。那我们现在呢，你如果都学会的话，我们还要往下教几个东西。我们现在点一下这里有个 strip，对不对？delete 掉，不见了啊。下面这个点一下，有没有 strip delete 掉，不见了。那老师你这样干嘛？空空的干嘛？其实你还可以做一些变动啊，各位看到？我们再讲一遍啊，有没有看到？Handle 啊，这里是头，没有看到？Handle 没有头，中间是身体，也是 page，那这个是什么？脚啊，脚 footer 啊，所以它是有三个组成，跟我们之前讲过的哈，头、身体跟脚，它是有这样组成。那我们现在看看，其实身体的部分还可以做一些变化。你等一下，你可以改变什么？背景色。注意看哦，比方说我们用橡胶好不好？哦哇，
有没有看到整个页配景嘛？所以叫做 page background， 整页背景被你改掉了，对不对啊？整页的背景被你改掉了，哇，变香蕉。如果不要的话，按这个就回去了啊。哦，还好，对不对哈？你可以用整个页的背景，你也可以只处理中间这一个区块，什么意思？你等一下，design 一个是 change page background，第二个是 design，design 其实是中间这一块哦。比方说，我们往下拉，能看到红色、蓝色，仔细看中间这一块，蓝色没有？能看到？像你看比较不清楚哈。刚才是整页，这个是中间这一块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中间这一块？中间这一块是变颜色了啊！你也可以挑一个你喜欢的，当然你还可以点进去，还有更多复杂设定的，我就不教了。你随便点一个你比较喜欢的颜色，或者你点下去之后，你也可以自己换颜色啦，还有它的透明度啦，都可以啊。你可以换颜色跟换透明度。换句话说，中间这一块整个页，我再试一遍了，好像呢，这个地方点一下，对。整个背景有没有？我们看一下，你看一下啊，按香蕉，好不好？按这个好了哈。你看到整个页面是整个页面的背景色都有了啊。这个是整个页面哦。好，然后呢，我现在是 design， 刚才是这个是 design 只负责中间这个部分啊。比方灰色有没有？哇，灰色出来了啊，所以。这样子是整页啊、哦，整页啊，这个是页，这个地方是 page 哈、啊，这个是 change background， 反正就是这边有两个区隔啊，来处理这个东西。好，那我们页的基本上的使用都有了啊，基本上你页的使用大概也都 OK 了哈、啊，那大概就是一个这样子的状况。好。我来看看，退回去，不要啊、哦，再退回去，没有，就这样子，来退回去，再退回去，就没有了啊、哦，它只能退一次，它只能退一次，所以要退的时候要早一点，我还没有试过可以退几次，看起来目前只能退一次啊，好，大概是一个这样子。那我们今天第二个部分就讲到这边，有关页啊、哦，页跟它这样子中间这边的关系啊，这样子大概我们都。搞定了啊，就是加区块加一。好，我们讲到这边，时间到了，谢谢各位。